大家好，我是中国中医科学院戴金刚。俗话说啊，肾气足，百病除。很多人呢会出现一些腰酸腿软呐，或者是觉得精气神不足这样的一些情况。今天要教给大家的方法呢，就是通过2个运动的方法，帮助您补益肾气。方法简单，但是效果很好，您一定要认真的学一学。第一个方法呢叫矮子步。那么这个方法怎么来做呢？我们两脚呢并拢，然后缓缓的屈膝。这个时候我们身体呢重心已经下降了，变矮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用左手来握住右手的手腕，放在腰底部位。我们用脚趾的这个脚尖贴着地呢往前走，1、2、3、4，然后大概10米到20米，在反方向如此的重复。1，脚尖贴地向前走；2、3、4。那么在这个矮子步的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的下肢其实呢一直是处于紧张的一种状态。那么我们走10米、20米，其实呢都会觉得下肢已经进行了一个很大的强度的锻炼，所以能够帮助我们呢把腰腿的力量不足，也能够把肾气不足。那么第2个方法呢是一个静止的练习方法，叫夹马站。那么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首先呢是把2脚分开，与肩呢同宽，2脚呢保持平行，然后我们微微的屈膝。屈膝以后呢，让2个膝关节呢还有大腿呢贴在一起，相当于呢是夹住。这样的一个姿势呢，我们的大腿部位包括到会阴穴以及呢前后二阴都会自然的有一个收缩。然后2手放在体侧或者呢是像刚才一样的姿势，左手握右手手腕放在身后，略停10秒或者是20秒的时间，根据您的身体的情况，然后起身放松休息呢3个呼吸、5个呼吸，然后再重复一次。夹马站的方法呢，我们练习呢2-3分钟中间呢您可以有几次的休息。这是今天教给大家的2个方法。一个呢是矮子步，把身体降下来，然后缓慢的向前走动能够强腰健肾，强健腰腿。那么夹马站呢，重点呢是改善我们核心肌群特别是一些骨盆、大腿。肾虚所导致有些人容易出现一些夜尿频多，或者是咳嗽一下就有一种想要遗尿的这样的一种感觉，一些精神的不振、容易疲劳都有很好的作用。每天呢抽出来10几20分钟的时间来练习一下。如果您有一些健康方面的问题，或者是您想找一些更适合自己的运动的方式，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会给您针对性的解答。